现在正值换季，有的宝宝可能会出现嗓子干痒、咳嗽等症状，这时候妈妈们可以给宝宝多吃点祛痰止咳的食物。第一，可以多给新鲜蔬菜及水果给宝宝食用，补充足够的无机盐及维生素，可以多摄入含有胡萝卜素的蔬果，如番茄、胡萝卜等含有充足维生素 A 的蔬菜水果。第二，要给咳嗽的宝宝多喝白开水，而且要热热的，因为充足的水分不仅能满足宝宝生理代谢的需要，还可以帮助稀释痰液，有助于宝宝把痰咳出来。第三，在日常饮食中可以适当选择一些药食两用的食材，比如说藕、梨、杏仁、百合、银耳、莲子、白果、荸荠等。妈妈们还要注意，给孩子饮食要清淡，少吃油腻食物，应以富有营养并容易消化和吸收的食物为主。其次，在咳嗽时不能喝冷冻的饮料，不能吃寒凉的食物，如果饮食过凉，会使咳嗽的症状加重，日久不愈哦。